看影片之前提醒你，热点网站有更多内容哦。中国当局突然放弃严厉的清零封控之后，感染人数暴增，也对当地的医疗资源造成了压迫。根据中国官媒中新社的报道，不少染疫的医疗人员一康复就要立即回到工作岗位，那一些轻症者甚至还要带病上班。由于医生每天都要接触大量的患者，感染风险比其他人来得更高，再加上看病的人数剧增，医生的工作量繁重，无法休息，抵抗力也会下降。有北京的医生表示，身边的医护人员已经有超过一半的人都已经染疫。由于防疫松绑之后，当局无法掌握无症状感染者的实际数量，因此中国国家卫健委宣布，即日起停止公布无症状感染者的数据。而这种突然的转变，就导致许多人抢购医疗用品。除了快速抗原检测在线上线下都销售一空，许多感冒还有发烧药物也都在大缺货。中国解封之后，北京街头反而显得冷清，导致各家医院和医疗机构的发热门诊前大排长龙，而且在各个药店，治疗感冒、发烧和咳嗽的药物都已经卖断货。现在关于退烧之类的，就是在这都缺货，一直订，一直来不了货，主要是就是最近这2天来的也不多，可能一人就先给我先分个1盒，先吃着。但是有症状的人肯定是有的货一定是给人家。不过，中国工业信息化部消费品工业司副司长周健表示，政府正在积极增加重点药品的市场供应，努力缓解药物短缺的问题。他还说，抗原检测试剂在一些地方只是出现暂时性的短缺，随着产量不断提升，相信很快就能够满足群众的需求。虽然放宽防疫措施之后，中国疫情也随之升温，但是有民众以平常心看待，认为新冠肺炎就像是感冒，在几天之内就会痊愈，所以不必太担心。我觉得还好吧，就是感冒几天就好了，也没有时间很长，感觉大家都会得一波，也不用紧张，早晚会中招的，也没有特别紧张。